在小时候，我们经常听到打雷时不能打电话，不能洗澡。那么这些流言都是真的吗？首先，我们要搞清闪电击中房子或是家中的电话线和电线发生了什么。它会寻找通往地下的最短路径，这是有地线的情况。如果没有地线，金属水管或电线将成为最短路径。如果你正好在洗澡，那就可以开洗了。生活中也是这样吗？为了更贴近真实，亚当搭建了一个木质小屋，有浴室，有水槽，还有更重要的线路，需要观察闪电击中房子配线的状况以及电流的路径。关于流言，电工也给出了解释：如果房子被雷击，会造成突波，会对电脑等电器造成损害，一切准备就绪。他们来到电力公司，这里有专业设备，用来测试物体被雷击的影响。虽然赶不上闪电，但电压能达到70万伏特。连接好各种线路，摆放好明胶假人电阻与人体相似，插入地线模拟假人站立的场景，最后将电话绑在假人头上，胸口插入电流计，只要有超过6微安的电流通过，表示凉了。推到安全距离，实验开始。电能隔空跳跃，每1万伏特能增加1公分距离，所以不要担心打不中房子。30万伏特电直接打进房子配线，强大的电子脉冲让摄像机暂时失焦，房子并未着火冒烟，电话也能正常通话。这是因为电流太小，而且房子有地线。亚当将线路改造，拔掉地线，又是怎样的效果呢？闪电从话筒传到假人头部，并点燃了里面的火药，电流计也炸掉，证明假人已经死翘翘。再次实验结果同样如此，看来流言是真的。在美国，每年平均有75人死于闪电，其中2%在打电话时嗝屁的。不过好消息是，电视和电脑一切正常。那么打雷时能洗澡吗？将假人放到淋浴下，实验再次开始。电流机又炸掉，摄像机也被电磁脉冲影响。虽然现在的房子有地线避雷针，不过在打雷下雨时，大家也要注意安全，尽量避免那些导电金属。流言是真的有可能发生。